特道心，争先一点贯古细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精金，以炷馨香上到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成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，比贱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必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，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二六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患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百孝百水，一生洁清。宁不伤察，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隐修身。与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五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淡改，不有二心。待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逐悌己。房乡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坦衣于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
是谓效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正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加言一行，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嗣。鸡肠鸟肚，无扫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交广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宏。军人城中，国有争祥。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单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器也。配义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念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宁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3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何同应正？奈何已逝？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蘆荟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轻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。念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毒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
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以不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尊敬孝勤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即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回上圣。天花劳木垂绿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是父皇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报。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各方城隍对号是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解疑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3紧雷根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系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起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将手，肃清诸恶寡兵。搭救援人，将火光落地保为臣。四海龙王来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，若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，周服难言归正宗。来望造下真言咒，
传下当来。宕机。网络不顺啊，弹出来了嘞。网络不顺啊，弹出来了。重新进入。哎呀，怎么会这么不顺呢？跑出来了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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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，那谢谢点传师，谢谢领任，谢谢组长，谢谢各位前贤，后学学习导读结束。谢谢师姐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哦。目前有这边，我们各点传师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。优秀，点传师呢？你怎么自己讲自己又笑了？你超级优秀的，点传师，各位谢谢大家的点传师在妈妈们，的心目中你是最优秀各的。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妈妈也是最瘦的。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再见喽，再见了。